我是最爱 Coco 跟 Money 的 Connie， 很高兴今天有机会跟大家推荐阿宝哥 Only You 人脉软体。 Connie 是一个专业在教人家做部落格的讲师，那在几个月之前呢，有机会接触到阿宝哥人脉软体，天哪，这真的是太神奇了，因为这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用的一个软体哦。过去我不知道怎么样的运用科技，就是傻傻的一封一封的 mail 寄，一封一封的简讯自己这样打。可是因为我们也知道，就是说常常有时候邮件寄出去啊，不知道大家看了没有。还有如果我写的是各位朋友大家好，哦，现在 Connie 要跟你分享一个讯息，这样的邮件已经没有人要看了，简讯更不用说，到处天天都是垃圾简讯。所以大家要看的是，比如说写的是小美姐你好，李大哥你好，今天要跟你分享的是 Connie 的学习心得，哦，这样子才会有人要看。所以在这几个月的时间之内， Connie 学习了阿宝哥 Only You 的人脉软体，透过阿宝哥课程里面教的心法跟技法，原来软体还要有心法，因为没有经验的人告诉我们他的经验值，我们会尝试很多错误的一个做法，甚至把我们原本有的好人脉或是好不容易建立的人脉就这样子的毁掉了。那在这几个月当中呢， Connie 非常非常喜欢的是在这个软体里面的一个功能叫做追踪连结。什么叫追踪连结呢？就是比如说我寄了这100封信出去，那我在里面勾选了一个追踪连结的一个选项，它会很聪明的自动的帮我们统计，哎，到底有说多少人开信，有多少人点选了对他有兴趣的一个内容。所以现在啊，寄信出去开信看这个统计是 Connie 最大的一个兴趣，也因为 Only You 人脉软体呢，让 Connie 开始成为部落格讲师之后呢，有非常大的一个业绩的进展。过去招生非常的辛苦，那可是透过 Only You 之后呢，我可以很轻易的知道谁对我的一个课程有兴趣，因为有兴趣的人他才会点选，所以我都一清二楚。所以透过 Only You 之后，我可以简直是可以说真的是所有的事情事半功倍。那也因为这样子认识了很多的贵人，尤其是第一次见面的贵人呢， Connie 会在利用阿宝哥人脉软体教我们的就是名片管理 A 计划，24小时之内寄出第一封的自我介绍信跟第一封的简讯，让大家很清楚的了解 Connie。 所以因为这样子在这几个月当中， Connie 的贵人就是有如雨后春笋般的出现，真的是太神奇了。所以很诚挚的推荐大家一定要来使用阿宝哥 Only You 人脉软体。